嘞！干妈没跟到，还在喝酒醉。竹鸡拉到笑眯眯哟！狗乖都出现了。对，它都。对啊。叫，哎呦哎呦，摸鼻子，笑眯眯哟。怎么样？马上追上你。这只多大？这只有肉了吗？这只10两吧。有啊，抓起来吃啊！哎，会煮力，煮鸡会煮力，晚上又开趴嘞！哎，会掉嘞！没有啊，它就是。哦，妈妈也中了。哎呀，帽子没拿。对呀，你再跟我帮我跟梁婷说谢谢啦。哎，对啊，好啦，你再跟我跟梁婷说谢谢啦。耶，阿如。我在摄影。2只。没有啊，我先把它拉倒而已啊。我的是没关系。它这么小，你还那么凶？喂。你要把多根线有没有？真的很大条。你去赶快拉！你看，你这样子会被拉抢掉了。你快要拉不起来喽，要断线喽！全冲你就断掉了。再冲就断掉喽。举起来，你要让它有空间，让它线有空间。不要硬拉，你就定住，定住。等它没力的时候再往上一点，没力的时候往上一点，就这样。哎呦，拉不起来哟！对，然后它累了就多一点，就拉多一点，累了多拉一点，不要一直放很软。太软，它把肚子不拉出去的话，最大的呢。哦，哎呦！哎！我靠！竹鸡抓起来拍一张，哎呦！哎呦，好大吗哟！哎！好惊叹啊！弹出哟！哎呦！哎，妈妈，来看一下我的哦！煎鱼喽！哎，会跳会煮哦，又会吃哦，厉害耶！会煎。好像蛮嫩的哦。真的假的？很苦哦。不要吃。好像不是好臭。好臭。看起来好嫩哦。好臭，有够臭的。我吐口水。哦，好臭哦。好臭啊！烫头啦，哪一家啦？哪一家啦？爱家贵。哎呦！臭死了，来了，来了，臭死了，真的啦！我害怕。
是完全没有臭臭的味道啊。有奶啦，全部在。我刚才没有拍到这里。啊，这一条有一点点稍微细一点的骨头，但是没有鲫鱼那么细。好，福寿鱼这个啦，它边骨的上面有几只往前。你吃，刚第一下那个没拍到，哦，真的很好吃哎，你看第二下不用不想甜沾了，啊，超甜的哎。抓太少拍摄。我们有吗？有臭土味吗？然后你吃到的那个鱼的味道是福寿鱼本身的味道哦，那个是福寿鱼的味道哦，它没有土味，一点土味都没有。那另外那个林家肉是不是？因为我为什么比较大，我想吃林家肉放一下，还有开奶饭老师家了。没有，你吃吃看，吃吃看。好，这个也算。你先吃，好吃哦。有鱼腥味吗？完全没有。肉嫩吗？有啊。妈妈，往前推。妈妈，好吃吗？里会有鱼腥味吗？你可以拍个人的人骨骨啊。睡觉。不行，我们都丢回去。跑不掉。长大，有时间长大再去。还有很多条，它还会大。跑掉打手。还在手掌握之中。加胡椒放的也很好吃。胡椒盐整个加一下提味哈。你这鱼。